设一组母体资料有五个数据如下 ,6,7,8,9,10, 是求这组资料的标准差。首先我们先计算 6,7,8,9,10 的平均数 ,5/6+7+8+9+10=8, 所以根据标准差的定义可以得到西格玛一平方等于5/6+8的平方加括号7+8的平方加括号8+8的平方加括号9+8的平方加括号10+8的平方等于5/10=2，所以这组资料的标准差为西格玛1等于根号2，约等于1.41。